朋友们好，我是路遥，今天咱们不聊别的，就一起算一笔可能被忽略多年的经济账。这笔账可能就藏在你随身携带的身份证里。咱们挣钱不易，每一分都辛苦，但你想过吗？除了工资，国家可能早已补贴、福利等形式为你预存了一笔钱。这把钥匙往往与你身份证号码中的特定信息相关，这不是玄学，而是实实在在的政策匹配。生活中总有这样的片段，每月扣完社保，觉得福利很远，听说别人领补贴，自己嫌麻烦就算了。父母辈也觉得养老补贴是别人家的事，我们总认为补贴没多少，不值得费劲。可问题就出在觉得不值得。今天我要捅破这层信息窗户纸，你身份证上的出生年月、所属地区等信息，可能就是解锁多笔隐藏福利的密码。这不需要花钱，只需花点心思核对，别等到看见邻居、同事因申请到补贴多了几万应急金，或父母每月多了零花钱时，才后悔错过。请静下心，跟着我的思路，我们一起找出3类最易被忽略但金额可能不小的政策福利，弄懂它们如何与你的身份证信息挂钩。无论你是年轻人、中年人还是老年人，这个提醒同样重要。福利权益没有年龄限制，我们要知其然，更知其所以然，主动守护好自己和家人的权益。在开始之前，如果你觉得这个话题重要，或你的家人可能符合条件却从未申请，请在评论区打出福利自查4个字，这像是一个互助盟约，让我们共同立下更积极维护权益的态度。也欢迎你点个关注，我会继续做你身边的生活顾问，帮你打捞那些经济盲点。好了，闲话少说，咱们进入正题。咱们要揪出来的第一类头号福利，也是覆盖面最广、最基础，但很多人知其然不知其所以然的一类，叫做社会保障关联补贴。这个名字听起来可能有点官方，但我一说它的具体项目，你肯定恍然大悟。灵活就业社保补贴、高校毕业生就业补贴、失业保险技能提升补贴、创业担保贷款贴息。对，就是一切和你的就业状态、社保缴纳情况直接相关的现金或税费减免优惠。为什么把它放在第一个说？因为它的获取极具普遍性，几乎和所有工作年龄段的人相关。咱们常说的五险一金不仅仅是扣钱，它更是一个权益账户体系。你身份证上的信息，尤其是出生年月，判断你是否属于特定年龄段的就业群体，如毕业2年内大学生、4050人员等，和社保缴纳地的行政区划代码隐含在身份证前几位，就是系统自动筛选符合条件的潜在受益人的第一道滤网。当你每月觉得社保扣了不少钱时，可能完全没意识到，针对你这种就业情况，政府是有鼓励和帮扶资金反馈渠道的。这些补贴进入你账户的方式通常有2种，一是直接现金发放到你社保关联的银行卡，二是通过贴息、报销等形式降低你的支出成本。他们能帮你干2件实实在在的事。第一，直接降低生活或创业成本。比如一个毕业2年内的高校毕业生，在中小微企业就业，合同满1年，在很多地方就能申领一笔几千元的一次性就业补贴，这是真金白银的鼓励。又比如灵活就业人员自己缴纳社保，压力大，但如果你符合4050、女40岁、男50岁以上等年龄条件，就可能申请到每月几百块的社保缴费补贴，持续好几年，算下来就是好几万。第二，提升职业技能，增加竞争力。如果你正在领失业保险金，或者缴纳失业保险费满一定时间，自己去考了一个国家职业资格证书，比如电工、焊工、厨师证，甚至人力资源管理师，恭喜你，很可能可以凭证书和发票申请一笔1000到2000元不等的技能提升补贴。这是政府花钱鼓励你学习。更关键的是，很多人，尤其是年轻人，觉得自己刚工作，或者公司给正常缴社保就足够了，懒得去研究这些地方政策，这恰恰最可惜。这些补贴的申请，很多都有时效性，比如毕业超过2年就不能申请就业补贴了，或者政策每年调整，日积月累，可能在你还觉得自己年轻不急的时候，最适合你的那笔启动资金或减压红包的申请窗口就已经悄悄关闭了。所以，主动去你参保地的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局官网或官方微信公众号，查询与你的年龄、就业身份相匹配的补贴政策，是我们守护自身权益要走出的第一步。揪出了这个基础权益，咱们的侦查要进入更深一层。接下来这类是披着距离远、手续繁外衣的沉睡资产，我称它为特定人群专属津贴。
这类福利最擅长玩信息差，你知道它存在，但总觉得那是极少数人的事，或者申请流程像迷宫，让你望而却步，甚至觉得自己不配申请。他们通常对应哪些人群呢？家里有老年人的，有残疾证亲人的，符合计划生育特殊家庭条件的，退役军人及其家属，建档立卡的脱贫户等等。具体项目包括高龄津贴、养老服务补贴、护理补贴、困难残疾人生活补贴和重度残疾人护理补贴，部分计划生育家庭奖励扶助、优抚对象抚恤和生活补助。你看，是不是每一项都对应着非常具体的人群标签？咱们来拆解一下他们的距离感的一招。年龄错觉，比如高龄津贴，很多朋友觉得那得80-90岁才有吧。实际上，现在全国很多地方，80周岁以上的老人就能每月领钱了，标准从几十元到几百元不等，而且年龄越大，金额越高。这笔钱按月发放，虽然单看不多，但一年下来也是几千块。对于没有固定收入的老人来说，是一笔非常实在的零花钱。身份证上的出生年月，就是核对你是否达标的铁证。很多子女觉得父母退休金够花，或者不好意思为这点钱去申请，却不知道这是国家普适性的敬老政策，不丢人，是应得的荣誉。第二招，证照关联障碍，比如残疾人2项补贴，它明确和残疾人证的等级挂钩，但很多家庭可能老人行动不便办了残疾证，却不知道凭着这个证，除了坐车逛公园优惠，还能每月固定领一笔生活或护理补贴。这个补贴的申请，就需要你同时出示身份证和残疾证，系统通过身份证号识别你的年龄、户籍地，通过残疾证号识别你的残疾类别等级，然后自动匹配补贴标准。你觉得手续繁，其实很多时候材料齐全了，跑一趟街道或乡镇便民服务中心，可能就办成了。第三招，政策迭代不为人知，比如一些针对独生子女父母的奖励扶助政策，早年可能发放标准低，或者需要到龄如女方满55岁，男方满60岁才能申请，但现在很多地方政策提高了标准，简化了手续。如果你不去主动了解，可能还在按照老黄历思考，以为自己没到时间或者没几个钱，错过了最新、最优惠的执行标准。这类福利的危害损失在于，它对应的人群往往恰恰是信息获取能力较弱、行动不便或者不愿给子女添麻烦的老年人、残疾人等。你怀着爸妈钱够花，不折腾了的想法，实际上却可能让家人每年损失几千上万的持续性补贴。这种爱的误解对家庭财富的隐性流失往往更大，所以养成定期，比如每年一次向户籍地社区、村委会或拨打12345政务服务热线咨询家里老人、特殊亲人是否符合最新补贴政策的习惯，是你为家庭查漏补缺必须练就的细心眼。如果说前2类还是基于身份状态的常规福利，那么咱们要说的这第3类，可就是区域专属彩蛋了。它是很多外出务工、求学或户口发生过迁移的朋友最容易完全遗漏的隐藏宝藏，但也是被严重低估的现金红包、地方性综合补贴与返还。听到这个说法，你脑子里是不是有点懵？别急，我举几个例子：农民工返乡创业补贴、乡村振兴产业扶持补贴、人才引进住房和生活补贴，甚至是一些地方特色的消费券、数字人民币红包、购车补贴等等。这些福利带着强烈的地域色彩，原料看起来也非常单纯，主要是地方财政和你的户籍或社保缴纳地。问题就出在地方性这3个字上。中国这么大，每个省、每个市，甚至每个区县，为了发展经济、吸引人才、促进消费、帮扶特定产业，都会在中央大政策下制定非常具体、有实现的地方专属补贴政策。这些政策的触发条件，往往和你身份证号码前6位地址码所指向的户籍地，或者你长期社保缴纳地紧密挂钩。它带来的结果，就是你可能因为不了解自己户口所在地或工作地的新政策，而错过一个突然降临的申请窗口期。这个窗口期可能很短，比如1个月，但却能带来数千甚至数万元的直接补贴。面对这个突如其来的政策机遇，你猜猜大部分人的反应是什么？是我不知道啊，等我知道了都截止了，我觉得我肯定不符合条件吧。这个过程对个人的信息获取主动性来说，不亚于一次突击测验，偶尔错过一次或许只是遗憾，但如果长期不关心，尤其是常年在外地，对老家政策一无所知，就相当于你自动放弃了家乡政府可能发给你的各种欢迎礼包和支持红包。长期如此，后果有2个：
一是真金白银的损失，二是可能错过一个回家乡发展的低成本启动机会。对于本身就是政策重点扶持对象的群体，如返乡农民工、高校毕业生、高层次人才，这类地方补贴简直就是东风，必须高度关注。更让人担心的是，这类补贴常常和多重条件复合结合，比如户籍在当地加毕业5年内加在当地重点企业就业加签订3年合同，满足一串条件才能申领一笔可观的人才补贴。这等于身份条件加时间条件加行为条件的多重筛选，对信息的精确性和及时性要求极高。所以，请务必改变国家补贴才靠谱、地方政策小打小闹的错误观念，养成同时关注户籍所在地和社保缴纳地2级政府省、市、区县的官方政务发布平台的习惯。对于有创业打算或考虑变动工作城市的朋友，这甚至是做决策前必须调研的隐性收入部分。路遥把这3大类隐藏福利钥匙给你层层剖析清楚了，不知道你心里是否有了更清晰的地图，但这还不够，光知道有什么会让人眼花，我们更需要知道怎么找、怎么办。所以，接下来，路遥要给你送上几个非常实用、能落地操作的自助查补小锦囊。这些小动作看似简单，但只要做了，就能为你家的财政地图补上可能遗漏的板块。第一个锦囊，掌握精准查询的路径。咱们不是要成为政策专家，但需要知道权威信息在哪儿，关键是如何高效获取，又不被虚假信息骗。这里有几个直捣黄龙的好办法。首选官宣渠道，放下通用搜索引擎，直接在你微信里搜索并关注你户籍地和工作地的本地保微信公众号，如北京本地保、深圳本地保，他们是整理当地政策的好手。更重要的是，找到并关注你所在省、市2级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厅局、退役军人事务厅局、民政局、卫生健康委员会等部门的官方微信公众号或官网，善用万能热线，拿起电话拨打12345政务服务便民热线，或直接拨打12333人力资源和社会保障服务热线。接通后，清晰说明你的身份情况，如我是 XX 市户籍的应届毕业生，我想咨询一下我是80岁以上老人高龄津贴申请条件，根据语音提示或人工服务，获取最权威的解答和办理指引。利用数据门户，很多省市推出了政务服务网或惠民补贴申领 APP， 用身份证号或社保卡号注册登录后，系统有时能基于你的信息，自动推送或提供查询你可能符合的补贴项目。这是未来的趋势，现在就可以尝试。第二个锦囊，讲究材料预制的兵法。一旦查询到可能符合条件的补贴，先别急着跑腿，准备工作能事半功倍。牢记这个申领材料预备清单，基础核心3件套：本人身份证原件及复印件、户口簿原件及复印件首页和本人页。本人名下银行卡通常是社保卡或指定银行复印件，这3样是几乎所有补贴申请的基石。特定情况加分项，根据补贴类型提前准备。学历学位证书针对毕业生补贴，职业资格证书针对技能补贴，但职业资格证书针对技能补贴，泰武证针对退役军人补贴，劳动合同营业执照针对就业创业补贴，近期证件照等。把可能用到的证照集中扫描或复印好，放在一个文件夹里，需要时直接抽取，能大大减少你往返补材料的次数和烦躁感。第3个锦囊，善用代办与线上的妙招。申请福利，特别是为家里的长辈申请，千万不要觉得一定要老人本人折腾，这是最费心力的误区之一。请你养成一个新习惯，主动询问是否可以代办和能否线上办理。现在让数据多跑路，群众少跑腿是趋势。很多补贴项目，特别是针对老年人的高龄津贴等，都开通了线上申请通道，子女用手机就能帮父母提交材料。如果不能线上办，绝大多数也支持亲属代办。你只需要准备好你和父母的身份证、户口本证明亲属关系，以及申请所需材料，到街道乡镇便民服务中心窗口办理即可。这一个简单的询问，就能省去老人出门的奔波和周折，是你送给父母最体贴的孝心礼物。朋友们，路遥今天说了这么多，绝不是为了给大家画大饼，或者保证每个人都能领到几万块。恰恰相反，我的目的是为了让你能更清楚、更明白、更主动地去核实和争取那些你本就可能有权享受的国家福利和公共政策。咱们身份证上的这串数字，它不仅是身份代码，也可能是连接各种公共资源的钥匙。我们绝不能因为怕麻烦、不知道，
就让这把钥匙一直生锈，打不开那扇可能装着应急金安心钱的门。我们不能让自己的权益在信息的壁垒下静静沉睡。今天分享的这些方法可能需要你花时间查询、打电话或跑窗口，但请相信，这是家庭财富管理中性价比极高的一次投入。现在花一点心思，未来换来的可能是父母的安心笑容、创业的启动资金或家庭的应急保障。这笔账关乎尊严、安心和对政策的运用，一定要算清楚。如果你是儿女，请找个时间，耐心用父母能懂的方式和他们聊聊，或者直接行动起来。他们那代人常常不愿添麻烦或不知从何问起，你的主动查询和代办就是最好的孝心，帮他们查漏领的津贴，问适合的养老补贴，这比单纯给钱更能体现关爱，是真正解决他们不知道的孝顺。如果你想开始，又觉得政策复杂，请不要灰心，权益自查是一场持久战，不是一次冲刺，可以用渐进式排查法。这周先打12333问问本地补贴，下周帮父母查高龄津贴，下个月关注人才政策更新。每次小的查询都值得肯定，简单记录进展，会让全家感到踏实温暖。我坚持做生活信息科普，就是希望每个普通人，无论收入高低、城市乡村，都能掌握这些关乎切身利益的公共信息。我们不应被信息淹没，而要打捞真金白银；不应被怕麻烦、束缚，而要成为自家权益的主动管家。希望今天的内容像一把钥匙，帮你打开认知之门，最终转化为保护家人权益的行动。如果你觉得有价值，请点赞并转发给爱人、家族群或在外打拼的朋友，让这份关于知情与行动的关爱传递开来。如果你在查询中有困惑，或成功申领到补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分享，我们一起交流，互相提醒，把这条路走得更有信心，更有温度。记住，福利权益知道了，申请了，才是你的。从今天，从下一个电话开始，带着对家庭的责任去主动查询吧。下期再见，祝你和家人权益明晰，生活安心，踏实美满。